汪小菲隔空交战前妻大 S， 妈妈蒋兰还波及到大 S 恩师王伟忠，他六日出席明星养老院记者会，透露了跟汪小菲大 S 都有联络。自古就有良言，就是要借助这个家务事。好像张兰也就是牵扯到您这边，他听得到什么？他录音档没有提到你，对，哦，他提到什么？他说你是明白人，应该知道这一切事情是怎么发生。我现在在这个时代啊，在这种尤其在网络时代，资讯很爆炸的时代，我亲自听到人家讲，我才能回应，否则都是传来传去。我觉得尤其这种家务事，非大概一个半月两个月前有留话给我，来问我好。没提到什么事情，我就为我问他好，然后也是留话给他，双方没有对话。我觉得男孩子把事业做好最重要，这样子。算是鼓励一下这样子。对了，我觉得男孩子把事业做好就这样子，好好做事。所以我跟他这样子留话，但是我们两个没有对话。好，所以近两三周也都没有联络。没有，我们大概一个半月前吧。前是 S 一家跟您去做客聊天。不，我们就是禁地组织一下。那天聚会有什么有趣的事吗？还蛮欢乐的。就今天人怎么样？我想去人家家做客一定会很好。了解。所以这两个礼拜也没有跟 S 妈联系？都没有。其实大概在你们说的这个过程里面我也在忙。然后我觉得也不要去打搅别人，就这样子。那大 S 有给我一个简讯说，荣哥，不管怎么样，谢谢你那么多年的关心。我们这么大年纪都到这个阶段了，还要你操心，是很抱歉，就这样子。这什么时候传的？也就是几个礼拜前吧。对，他就是也是，我觉得我们这种的关系都还有。你说要介入什么东西，关系是没有的，完全没有了。对，也不应该。Thank you.